以前的楚乔，心儿不相信公子会伤害心儿，我睡不着。我爱你，你看得见吗？你再敢耍滑头，就罚你倒吊七天。倒吊七天就行了。现在的楚乔，把这骚的风云，死缠烂打的贱男人。圆圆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厚脸皮了？你就不怕我一天捅你个十回八回的？手酸了，摸不动了。军营里的生活你还习惯吗？关你什么事？胆子好大，和我这么讲话。你是记性不好吗？我好几次差点干掉你，跟你这样说话很稀奇吗？有病。